compile 以后就变成 output.o 对，但他们在2台机器上面哈，那等于在分散式的开发跟 compile， 它这边 compile， 它这边那可是这边的 timestamp 是跟它相同的时间点，它在之后，可它的那个 timestamp 是2143，对，那你在这台机器上面是2144。所以有明星是在后面，如果就 timestamp 就会出问题了，所以要同步对。有在这台机器上 compile， 事实上我在之前 compile， 我们主要假如这个时间轴我们是神嘛，哈，看得到这2台时间，知道他们这2个在他们这2个skew 是2秒钟，或是这个单位是2个单位的哈。那可是你在这里 compile 的，那在这边再修改的。那如果你用一个直接这个 local timestamp 去记它的话呢，就知道这不对的，因为它这个 compile 其实在 global 上面看是在这一台的2144，在这一台应该是2142，对，所以到2143的时候，这个时间点你去记它这个再重新再修改那个程式的那你还是需要再 compile 一次哈。那如果对照 cloud 的话，你是不需要再 compile， 所以这个是这大家都知道哈。那这边介绍 physical cloud 这边就是我刚才有提到的哈，就是这个地球、太阳哈轨道，那这个经过 n 天哈，就是这个经过自转多少天以后呢，然后Earth 它的这个 rotate field 就度数会差多少，就是中间会出现它的角度差了哈。那它这个相对的为什么能这样做呢？事实上是跟这个无限远的地方 galaxy 哈，这个有一堆银河系的哈。所以上次我有跟大家讲这个 galaxy 跟 cloud 的不同是什么？讲天文的，天文里面有 galaxy， 有 cloud， 有星云跟星系，它2个不同在哪里？这有没有讲过？我记得好像最近跟大家好像提过。星云是什么？不是星云法师哈，星云是天文里面的 cloud 哈。我们现在有 cloud computing， 我们前面的 cloud computing 对，我天上有云，可是星星有星云啊，那又有星系，星系是 galaxy 啊，就是银河系啊，有一个 galaxy 啊，你看那个什么星际大战有星系对，那 cloud 跟这个 galaxy 也不同。一个星云跟一个星系里面有的那个的恒星，大概都跟我们大脑的量差不多哈，就10的14方或左右哈，大概那么多个恒星。那它们不同处在哪里？星云的话，你看的那是云，你不知道里面的一颗星的，你看不见星星的，就可能离得更远了，我们没有办法知道。那星系我们就知道里面的那个恒星的，我们可以看得到星星的，哈，这就是星系。你看得到是模糊的，那是星云啊，那个东西，其实数学现在都是用数学在分析的哈，这个不大家多谈哈。好，那 physical cloud 里面，这个是经过像这里经过一段时间以后呢，我们就会加一个 leap second 哈，就是这个 UTC。如果我要跟这个标准的 clock， 就 solar second 是不太一致的。那这个是我们要用标准时间，所以到一段时间的时候，我们加一个这个所谓的 leap second 哈，就加一个闰秒加进去哈。那这个是physical clock 的。我们要跟天文的调整的哈，那可是我们现在比较关心的是我们自己的哈，我们电脑里面的这个调整。那电脑里面调整实际上就是同步了，分成两大类。一大类就是跟有一个 external 的奇怪的，就有一个我们刚才讲到 external authoritative 的这个 time source， 就有这个 time source， 然后我电脑的 clock 是 CI， 好，那 external 这个你可以想国际标准，然后类外在的，那这个。那他们2个之间差距呢？当然是有一个差距，对。那
那这个在一个 interval 之间呢，那他们这个的这个差距好，那然后要 within 的 bound 低，这是要定义的，就是 accurate within 的 bound 低。重点是你要怎么定义这个低啊？低是多少？我们不可能说完全的对时，完全对的一模一样啊，因为这分散式的系统啊，不管是你自己有没有 external 或者只是 external 或者 internal， 不可能对的完全一样。那所以怎么办呢？就你要定义什么是 accuracy， 就差多少是你可以接受的。我们说这个有这个，如果我要准备这个考试哈，那我这边考试前一天这个2分钟3分钟应该是 OK 的哈。但是我说要车祸要什么，那个1秒钟都那个 accuracy 就要非常非常细。所以这个所以 accuracy 就是你要定一个 bound 哈。那这 external 跟 external 之间要有个 bound。那如果是 internal 就是说我们这个两个电脑之间哈，我们互相之间我们要比较呢，我互相之间如果没有 external 的，那我们就两个互相减，然后同样的在这个 interval 里面呢是 bound 是什么？就我在一个这个限制里面哈，这个 d 哈。那这个internal 的 synchronized 的 clock 跟 external 的一个不同是什么？那 external 是一个标准在那边，如果 internal 之间你们两个人互相对时呢，你的 drift 会怎么样 ？Collectively 好，就是这个 drift 就是两个会这个会 drift 会越来越大哈。那说如果这个process P 哈 synchronize external with the bound D， 那 also internally synchronize within the bound 2D。那这个是这个是微分的斜线的 clock 跟这个，如果你走得快的话呢，那的变化，你这个 dt 呢就是大于1的，如果 perfect 的话就刚好等于1哈。那当然这边是 UTC 的哈，这边是你自己的这个你这台电脑的 clock， 这个是 UTC 的 clock 哈。那走得慢的话呢，它的这个微分就小于1哈。那 clock 的这个正确性 ，Hardware clock 这个我们刚刚有稍微提过哈 ，drift 的话10⁻⁶哈，这个 drift rate within 这个bound的话，这个bound是每秒10⁻⁶次方个秒哈。那这边这边是介绍几个这个 failure 的这个状况哈，还有这个monotonicity 哈，那 monotonicity 的话，稍微谈一下哈，就我们知道这个 hard clock 的如果是 drift 比这个棒小的话呢，我们就说它是 accurate 或是 correct。那如果我要 measure 这个从 time t 到 t pound 之间哈，那这个在这一段时间哈的 error 是棒在一个里面的话哈，那这个所以这个 t pound 跟 t 之间哈，它是棒的在这个1减肉 t pound 减 t 哈1加肉。t pound 减 p 哈，这棒在这里面的话呢，那这个就可以保护 jumping time reading of Hardware， 就是我可以把它给限制住哈，不会这个在 reading Hardware clock 的时候哈。那所以如果是 t pound 大于 t 的话哈，就是这个real time time， 那你可以说它这个就 imply 这个 CT pound 大于 CT 啊。那这个就是说你 physical 的比它大，那你的这个 logical 的这个不是 logical 的 local 的 clock 呢也比它大。大的话是说它时间先后，什么大小是时间的大小跟先后，我现在混在一起讲哈。